不知道，我刚才那边完全没有任何地方可以丢我的斧头、说真的，就是能做的就这么多了。对我只能说能做的就这么多了。有什么特别大的失误吗？噔噔噔，大家不管反还是唱都很讨厌，没有办法，就 DBD 的平衡，他们做的很好了，他们是这么说的。哇，失误了。嗨，噔噔噔噔，嘟嘟嘟嘟嘟嘟。噔噔噔。嗨，良好的游戏体验。那也没办法，我只能说，你就喜欢设计这种地图啊，超好玩，对，超好玩。等，那能怎么办呢？我也不知道，DVD 没有给我们解答，对不对？比较合理的打法就是从头守到尾，对，这才是 DVD 要的，从头守到尾，好好玩，好好玩，从头守到尾。没事的，一直输总会炸鱼的，对不对？硬手3连3挂警员，就重点是这样会很无聊啊！我已经试过了，我打了20分钟，就为了抓个4抓，太累了。而且从头到尾都没有什么好有缺点，就是一直在寻。我放个 GIF，感觉都不会有人看出来，太无聊了。
那边有人，笑死！这边应该有2个人吧，我猜。这应该还有1个，看到了。哎，哇，我失误了！看这东西不应该这样丢的，算了。有人跑回去摸那台了，这是2个人，代表说1个人在休息，应该是 P2。哎，被挡住了。嘟嘟。我没想到他会被我骗2次，同一个地方被我骗了就骗了，厉害了，有大头。嘿，噔噔噔噔。我想说可以从那个缝隙过去的，他应该有平稳着陆。啊，完了，哇，烂哦。噔噔噔！我好烂。2个应该会把那台修完。这样地图算是好丢啦，只是地图整体来说还太大了。哎呦！一板一创。
都要把灵敏度调低，我的灵敏度固定的，这是枯魔的灵敏度，这是拿来打枯魔的灵敏度。那我觉得不是灵敏度问题啊，是我自己心态没有很好，因为心态还没调整好，心态偏差。啊，这竟然没有丢到。哦，平稳着落。自己心态没有调整好而已。对啊，这种东西都。